健康消息带您来关心哦，会打呼的朋友要注意了，因为国内流行病学的调查哦，会打呼的人呢，其实中风的风险是比较高的，尤其是20到35岁的女性。医生就提醒了，如果有出现睡眠困扰，会影响到工作表现，或是白天呢容易昏沉沉的，就要赶快就医。哦，拜托，别再吵了！家中总会有几个魔音传脑，睡越熟越吵的大家睡不着。不过这样每天打呼，根据国内流行病学调查，要是你还是20到35岁的女性，比起不会打呼的人，中风的风险比会高出4.9倍。连续10秒钟以上没有呼吸气流，那缺氧之后会产生我们一些身体的凝血因子的增加，产生心血管的疾病，会连接到说所谓的脑中风。打呼达到没了呼吸，体内缺氧，二氧化碳浓度升高，会让血液粘稠，比较容易中风。医生提醒，要是打呼已经影响到了睡眠品质，还有隔天的工作表现，到了白天还会昏沉，就要赶快就医。特别如果是女性，常常伴随有肥胖问题，或者是有口服避孕药的习惯，就要特别小心，免得这一睡不止吵死人，还会变成病人。记者魏雨田、吴璇元台北报道。